虾的英姿。好忙哦，好忙哦！不要跑，不要跑，快点！到底抓不抓得到啊？哎，一只入手，快点，有没有？哇，跑了，跑了，跑了，好会跑！哦，活蹦乱跳哦，不给你吃。可以了吧？这有10只了吧？还是？你为什么硬要抓人家嘞？夹它的时候不挣扎，然后突然才那个，那只，好痒。过去。这只可以，它比较乖。啊，这个有蛋。啊，有蛋哦。有蛋尽量不要抓。哦。那只嘞？这只有吗？这只没有。没有。好。可以。好。下去。5只哦，再来。它，它没有蛋吧？没有吧？6只了，还要几只？至少要抓10只啊，对啊。好乖哦。再3只。哪一只？这只？对啊，它好像有蛋。有哎。好，这只。哪一只？这只？好，随便，这只也可以。这只可以耶。好。这2只，它们。好，好。那只。那一只。好，可以，都可以。哦，刚好。好了，结束，赞。